你好，徐君杰，欢迎收看十二月十九号的《中港台南地方新闻》。迎接明年台南四百，市府结合民间串联大台南，超过四百间庙宇、教堂等宗教团体，将在今年十二月三十一号的主持做会考证祈福。十九号民政局提前召开记者会，报大家知，马向前祈福的精神对台南出发，将传播到世界各地。来自大台南170多间宗庙甲教会，拢聚集伫樱花市政中心相当盛大闹热。每一个团体代表手提经锤，大家拢是为了响应跨年要来考证祈福的圣事。其实，该活动四年前对主福宫发起，结合一福宫、中福宫等三间宗庙，经过社区大厦、跨区、跨宗教的串联。一直到现在，迎接台南四百，在民政局的号召已经超过四百间宗教团体响应，也让发起人相当感动。希望用考证代替烟火，成为无同款的跨年甲台南传统特色。阮当初会发起这个活动，咱嘛希望讲，咱用这个庄严的钟啊声来代替这个炮啊声，吼、哦、啊，咱四百间庙，四百间教堂。吼、哦，会参与，咱等于嘛是讲，咱创造四百个舞台，互咱在座年轻的这个表演团体，互因有一个舞台，哦，算讲一方面甲社区、甲庙宇、宗教，会搁较密切的会连接啦。吼、哦，这个活动是咱的起手式，咱会用这个第一声，甲所有的世界各国的人邀请来到咱这个城市。看咱四百吨，甚至超过四百吨的历史的发展，尤其这件代志，拄啊咱蔡厅长讲的，只有咱台南人做得起。会中市长吴伟铁伫发起人甲社区大厦为见证，马向前行考证，号召市民十二月三十一号暗时十一点十五分，就近到庙宇或是教堂，共同创造历史。鸣钟。钟声再响，市政昌隆在民中。钟声三响，国运兴旺三民中。李晨，谢谢。像有的地方是举办夜诞点灯，好，有的地方像纽约大苹果是举办跨年，大苹果就会落下来。澳洲雪梨是举办跨年迎接第一道曙光，在雪梨歌剧院，所以在台南就有宫庙自主性的发起跨年敲钟祈福的这个活动。我们非常非常感谢这些宗教界的人士，包括宫庙、包括教堂、包括教会，还有包括佛寺都来响应。那尤其2024年是台南四百，所以这一次我们有特别有四百所以上的。这个宫庙、教会、各个宗教的这个一起共同来发起。市长吴伟铁就连五年来施政成果，也是每年台南四百推动市政发展的重要里程碑。台南成为众神之都，也积极筹办台南四百宗教历史的巡礼，希望借着宗教力量，借着考证祈福，将台南推向世界舞台，迈向后一个百年的基础。台南新闻军旗何乔邦采访报道。全国贸易受到 COVID-19 疫情影响，地搞传统推广的方式拢受到影响。为了协助台湾地会机械业者，会当加强国际行销能力，经济部国际贸易署推出了相关的辅助计划。经过三年努力，成功交出一张真水的成绩单。国贸署十九日伫大台南会展中心举办智慧机械海外推广计划成果发表，除了呈现两岸案例甲成功的经验以外，也邀请厂商分享甲国贸署合作的心得甲感想。行销真的是非常重要，非常的对产品的销售是非常的有效。就像刚刚一开始大家讲到说，真的我们业界只会做机器，也不懂得行销。真的很感谢贸易署那边感受到我们业界的需求，
在其实这已经不只是这应该是第二个三年了哈，应该第二三年，因为第二年我也跟大家讲，在很早之前，我们贸易局这边就了解到我们业界的那个辛苦，业界的需求。国贸署副署长李冠志表示，疫情时，福基海产业真凄惨，但逆境颠倒加塑料数位转型带动升级。疫情后，厂商已经提前部署，致力伫咧研发更高效率、更少耗能的设备，努力朝向2050全球净零碳排目标迈进。碰到疫情的这个冲击跟洗礼呢，但是我们也从当中呢进一步去淬炼，了解我们如何用这个数位的一个方式呢，来推动、来突破疫情的一个限制，如何将公司的网站，如何将公司的产品、公司的技术的特性，甚至公司的业务网络，透过数位的方式，透过生动影片介绍的方式，透过一个更有吸引力更好的一个行销的方式。行销不一定是要最华丽的，我们让产品说话，我们用最真实的语言来表达我们最专业的一个技术跟产品，这些都是我们认为是有助于我们产品进一步要在国际市场上拓展，而且要跟其他国家的产品做竞争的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的一个特质。副署长李冠志指出，历经疫情，大企业已经了解数位贸易趋势、数位行销智能的重要性。未来政府将会持续推动，努力协助厂商透过海外推广计划，也让全世界看到台湾智慧机械所展现的坚强和创新。记者张秀伟采访报道。为向市民报告这一年来市政成果和明年的展望，台南市经济发展局由局长林荣川率领各局处主管一一来分享，其中争取台积电的进驻，以及各种招商引进资金的成果，上届引人瞩目。据有统计，四年来引进资金得高达1948亿，增加了47000多的工作机会。台南市经济发展局有在展现今年度各种经济政策成果，局长林荣川上午针对工业区开发、数位转型和智慧绿能等层面，已向市民报告。同时嘛，展示再生能源推动节约、低碳示范设定、金质奖等济济奖项相当抢眼。其中伫南科甲沙仑向经济演进的带动，台南嘛全力协助厂商进驻，并引进民间资金，每四年来高达1948亿，增加47000多的工作机会，成果丰富。明年七个工业区第一月就当开始来卖土地啊吼，啊通过安尼，咱袂当互大家知影讲，咱沿海伫。溪南这边嘛有一挂，溪北这边嘛有一挂进电吼，啊，佮另外就是讲，迄个绿能跟健康园区的开发吼，即、這个明年都买单完成报编，通过安尼，咱会当带动咱规个经济吼。啊，伫遮大家足关心的一个议题，就是讲咱迄个台积电要来，阮来招商引资吼，希望台积电来进驻吼。啊，伫遮咱强化计划准备好啊，包括土地，包括水电。包括交通方面，包括生活技能的这几个面向，咱市政府开始准备好啊，嘛建议伊会当来考虑咱台南吼。局长表示，为了拼经济，所有单位主管甲同仁拢全力以赴，所以伫最后干部嘛，展现所有同仁的相片。尤其每年迎接台南400，将以永续、乐活等环城市为目标，开创台南伫全球的竞争力甲影响力。台南新闻军旗何乔邦采访报道。为了林德的后山时间适合，因为特色发展优先，并无受到少子化冲击，等到增班，所以市府投入超过7000万重建老旧校舍。经过两年外改建，打造出新校园的建筑，伊到底是了什么款，带大家来一探究竟。3、2、1，请接彩！有台南上水平地森林小学之称的好发学校，新校舍正式启用，由市长恩伟体带领各界贵宾甲师生到庭剪彩。
为画面当中会当看到后生疼拄中间的过程。好山市小伫十二当中差一点仔，因为招生不足，荒废校。后来校方特色发展相当成功，陆续得到各种校的肯定，加上各界协助，如今还阁要进班。博山实小在硬体设备有了，软体的部分很因为校长跟老师还有家长的努力，可以让这个学校变得更好。因为现在已经成为一个全世界知名的 Eco School， 所以说生态小学，那这样子的一个学校将来可以让这个不管环境教育或是学科教育都能够成为台南市的模范。新校舍提出7100多万，设计出具有现代风格白色建筑，内面总共有12间教室，环境甲在地自然生态元素结合，打造出联合国 Eco School 生态学校系统。我们根据孩子学习的需求，设计了自主探究学习教室，设计了好时间、孩子森林的阅读室等等。那也因为这样的特色设计，所以我们获得国家卓越建设奖规划设计类的奖项，以及绿建筑钻石级这样的荣誉。校舍改建顺利完成，是后山市社发展的重要里程碑。教育期盼为学生提供优质的教学课程，迎接未来科技甲双语教育的挑战，让后山市社再创高峰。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台南有一间复合式餐厅，每一冬拢会选伫圣诞节进前，邀请南台南家父中心的儿童做伙来餐厅用餐，享受过节的欢乐气氛。难得是十二冬来，从来唔捌中断。十二月是欢乐甲感恩的季节，台南市一间复合式的餐厅秀芝餐饮，今年再度邀请南台南家父中心的儿童做伙到餐厅。一方面享用美食，另外也共同欢度圣诞佳节。开门协助哦，欢迎进。来喽，准备好了吗？检查一下，送礼物给大家。举手。餐厅的营运长陈雅琪，因为年轻的时曾经受到南台南家父中心的帮助，因此伫个有能力开餐厅以后，嘛号召朋友做伙举办甲家父儿童的圣诞餐会。对民国1801年开办以来，十二冬来唔捌中断，就算今年有心排着巴肚，嘛希望将这份爱的力量持续延续。因为就是在年少的时候有受过家庭那个台南家福中心的帮助，那现在就是自己开有能力开店当了老板之后，也希望就是借由这份能力呢来回馈给我们的台南家福中心。其实我们最希望带给小朋友除了希望以外呢，还是最希望带给他们的是能保持着感恩的心，制造善的循环。因为我相信这个社会呢其实很需要有这些善的循环来持续推动，我们的日子才会越来越好。那相信这样的一个鼓励，会让我们每一次受邀请的孩子，带着所有的社会大众的关心，雅琪营运长还有他的家人以及他的好朋友所传达给孩子的满满的一个关心，我相信是会在孩子的心里面有一个深深的印记。我相信这是一个很棒的力量，会使孩子他每天面对他的生活挑战、求学，跟他未来每一个阶段他想要努力的一个勇气跟力量。当然，我更相信，借由这样的一个很开心、温暖的圣诞餐会的鼓励，孩子们在他长大之后，他一定会有把这一份爱的力量做再一次的循环，换成我们现在陪伴的家父的小朋友。活动中，家父儿童除了会用甲厝内面的人做伙享用圣诞美食，另外现场还佫有魔术的表演，加气球造型的表演，让每一位家父儿童拢相当的欢喜，提前欢度欢乐的圣诞佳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
为何新地障碍青年会当培养独立生活能力？但是如意西主会发起送爱到美善的活动，19号如意就结合其他西主会等单位，送予每一位新地障碍青年无同的圣诞礼物。透过互因家己跟家己所爱礼物，嘛是一种学习自主的机会甲能力。由台南市如意西主会发起狮子老公公送爱到美善基金会活动，今年已经连续第三冬。因为基金会心地障碍青年在被照顾的期间，会渐渐失去自我的决策和表达的能力，因此西主会和美善基金会为了让这群青年有更多选择和决定权利，特别在圣诞节之前，由这群青年选择自己想要爱什么款的圣诞礼物，由着西主会共同来关心。狮子会跟美善基金会也认识很多年了啦，哈。那我们从好几届前也是跟美善这边都有合办这个狮子老公公哈送爱心到这个美善这边来，哈。那当然，因为我们这几年当中也都有陆续都是跟他们配合。那今年的部分，就是因为我就是新任会长，那也想说秉持着我们狮子会做爱心做公益的一个理念的部分，所以来持续的来跟美善基金会这边来做配合，然后也是一样，就是我们也是邀集了我们很多个分会还有我们专区的部分来一起来联手做这一个这么好的一个公益活动。我们三个公测方的朋友差不多60位，就是被邀请一起吃饭我们非常谢谢我们的狮子会，我们很多的他们代表来参加，所以这个是我们非常荣幸。我想我们的朋友有得到这样的祝福，别人的关心，他们都非常高兴所以我想今天也特别谢谢。圣诞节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彼此分享这个喜乐和平安所以我希望我们每一个人当中，不管是我们狮子会的朋友也好，我们的工作坊的朋友也好，有这个喜乐和平安这样我们是上天的祝福，是最好的一个祝福。上午出席的除了如意西主会会长，还有300一湾区总干的特组第十专区的主席，以及20/21分区的主席等优惠和友好单位，李启富小会局企业秘书林建南也特别前来见证。整个活动除了圣诞祈福，另外还有这群青年的舞台表演，以及圣诞响宴等场面温馨。台南新闻联播蔡宏报道。社会上的绿色真多，但政府受到法令限制，会当申请社会福利津贴的人毕竟有限，所以台湾首尾天团对21当前就开始发送自强会慰问金，希望补强政府在社会福利的不足。在今年总共有771位提出申请，天团总共发出462万元。主事玉皇上帝台湾守庙天团，自立庙开始就重视社会救济工作。依照传统精神，在每冬12月份办理慰问金发送，希望透过宗教信仰的力量，帮助到较侪需要的人。今年审核通过补助人数总共有771人，总共发出462万6千元。譬如这个县令已经做21冬，所照顾出来，咱就是这团体。会使讲几万个，吼，付出的金额几亿个，搁几亿个吼。尤其更加感谢咱天团，会使讲是因个慈善事业做了真好，搁对宗教活动、幼稚公庙的部分，他非常非常的支持吼。而且也代表市府，会当来感谢咱迄个董事会，搁所有即接受以外，非常感谢天团甲感动。你这种帮我一个清寒，一个羡慕的一个慰问金吼，已经办十几单啊，一只呢，一只心，给大家祝大家身体健康，当岁岁平安吼。天团遵循宗教关怀宗旨，当年推动社会公益，包含兴建天团老人养护中心、发送奖助学金、爱心物资捐助。
当年以来参与公益慈善事项，也得到赖进步以及台南市政府颁奖表扬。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中部设立台湾的世界华人工商服务企业管理协会，在总会长的号召发起电动病床的捐赠，结果世界各地响应总共1200床，其中关乎高雄荣总台南分院附设的护理之家都有60床，也得到病院的肯定和表扬。由世界各地和台湾华人工商服务所组成的企管协会，日前伫个干事长陈双喜的率领，再次回访高雄农民病院台南分院，一方面针对进前的轰炸，伫个今年10月底完成60床的电动床捐赠，12月中特别回访了解电动床的实际使用情形，受到病院甲护理之家的长辈热烈的欢迎甲肯定。很荣幸，也 很感到非常的开心，能够接受到我们很优秀、充满爱心又美丽的行善团队，就是世界华人工商妇女气管协会，由我们陈监事双喜女士带领我们美丽的大使和爱心大使来赠送我们医院60张的电动照护床，加惠我们的荣民伯伯，我们那个 户家的荣民伯伯有了这张床以后呢，他们就觉得他们的行动呢就变得是起床啊就不用那么累，然后生活上的那个功能啊还有品质都提升了很多，他们真的很感谢，也很荣幸啊，真的谢谢那个我们陈监事长双喜女士，然后率领我们所有的爱心行善团队，真的是我们妇女界的台湾之光啊。那因为我们这一任的第12届的总会长，驻委总会长，他发起一个全台湾哈，我们的全国的一个各个地方所需要的电动船的捐赠，结果唤起了我们四娃姐妹的一个爱心，所以一下子我们不止台湾全国，还有世界各地方的姐妹都来募捐这个病床，有1200，一下子救了1200个电动床，所以对各地方的医院所需要的，他们都得到很大的帮助，所以他们也很感谢我们。因为协会在今年初拜访的时候，发现7楼的护理之家配置的拢是传统手摇式的照护床，为了让护理之家的长辈带了更加舒适，同时也减轻护理人员照护的负担。总共捐赠60床的电动照护床，因此院方也特别回赠感谢状和流利的讲座，由着协会干事长来代表接受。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即阵啊，拄着寒流，气温明显降低，连带影响民众出门关怀意愿，造成血库有了紧迫。伫处台南华裔胡伦社特别号召关怀，并邀请真侪爱心的商店共同参与，场面相当危险。今年十月才打成立的台南华裔胡伦社，看到最近血库欠血严重，特别结合社友以及发育堂中药行、济州豆腐锅、宝康生医、陈建川牙医诊所、厨房有机、一品锅安南店、7-Eleven 丽人门市、鹿角、半均匀定爱心超商，做会无接救命电话。我们华裔福伦社呢，特别选在北安捐血室，因为呢，它这是一个新移到这边来的地点，比较不受没有那么高的知名度，所以我们特别选在这边办活动，而且呢，把它办得很热闹。我也要很感谢我的舍友他们的一些赞助，所以呢，我们有现场就有一个现煎的萝卜糕，还有现烤的鸡蛋糕，然后呢，还有西点啊、面包啊、咖啡啊、饮料啊，把它当作一个嘉年华会一样。那路过的人呢，也吸引他们的目光，希望大家都能够做到捐血一代，救人一命。最近呢，办那个捐血活动的那个代数都很少，那我们希望说用这样的一个方式能够引起更多的那个回馈，大家能够参与。每一届社会上有需要帮助的所在，时常拢有当看到胡伦社的身影，
国际扶轮沙属七孔地区总干林雨欣也特别高调支持。捐血一代救人一命，那当然就是说他不只是配合了这次的捐血这么多的社友的出来的帮忙，而且还有配合我们的萝卜糕啦，还有一些那些吃的东西哈，让这个活动会更加活络这样。透过真侪爱心抢修的家日，和关怀活动变成参像是一场小型的嘉年华同款，就是希望会当吸引到更侪过路民众的目光，募集到更侪救命力会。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想要吃到上优质的台南在地农特产，不过大家知影爱林青草有难得极品的标章就对啊。为了宣传这项标章，软球也特别举办联合行销，由市长吴怡贴亲自邀请大家冬季来台南耍，吃冬季的美食。为了宣传台南优质的农特产，特别今年冬季，同款有真侪美食伴手会当推荐给大家。难得是台南市今年有87项新产品通过难得极品的标章认证，所以市长吴怡贴伫知名杜家老师的指导，现场嘛使用后壁米、乌鱼子、甲布拉鱼等食材来制作寿司啊，并做下当地柳丁、甘麻味等等，看起来色泽丰富个美味，真适合民众伫厝动手做，比予搁较侪人来品尝台南的美食。所以我们的行销通路是全这个全方位的，不只是局限于单一个国家。因此呢，我想说，对于许多农特产品，就是平常你有打基础，哈、哦。行销通路有拓展出去，这样子你将来更大的盛产期的时候，你就有更多的这个通路可以行销，不管在国内或国外，那你就不用怕单一个市场说啊，它不进我们台湾的农产品。台南的冬季正适合品尝台南的柳丁、甘麻鼻、沙白鱼、甲乌鱼子等等，也够调理汤包、甲冲泡的茶饮。透过软胶难得极品的标章，除了安全检验有保障，也是要协助农民透过多元的通路，将优质的产品行销。台南新闻军旗何乔邦采访报道。感谢收看12月19号的中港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郭文杰，咱再会。